起来的有点突然，但是还是有雾，看这边还是雾很大。今天是因为昨天没有去成茶山，所以今天一早起来我们要去茶山，可能要在里边住一夜，因为路途比较远，路还不好走。今天就开这辆车走他们，因为我那个车是完全进不去的。这辆车他们就是从老挝开过来的，所以进茶山那边一定要用越野车。丰田，不知道这是丰田什么。不论去哪儿，你看这个雾，现在已经10点了，但是这个雾还是有，还没有散掉。路上会经过这种傣族村，看人家这个村民的穿着都是傣族的裙子。这边他们还在做攻坚脱贫的工作，那墙上贴的字。又路过一个瑶族村，看这边山里的晨雾还没有散掉，马上就散掉，等一下就看不到了。这个路也真的是很窄，看这边山里很美啊。开始边土路，晨雾的方向走。我们现在进了山里边一个休息点。这是一个那个咖喱螺蛳，那个果。啊，它结果子的是吗？昨天晚上我们吃那个一个小碗里面那个蘸水。啊。就是这个。小碗里的蘸水是用这果子的。啊，这个喇嘛哥他们那个院子里边是不是有一棵？啊，对对对，我见过这个。就是这个果子刚刚掉下来的，掉下来砸瘪了。就这棵树做蘸水的果子叫咖喱螺。咖喱螺那都是这样子的路，这条路之前是不通的，没有路的，才通不久，是以这个消防通道，这边是其实是没有路的。等下我们就要进山里面看这些路。看前面皮卡陷住了，看这个陷住了，然后我们也过不去，全部都是红胶泥，很滑很滑的红胶泥，轮胎马上就会被填平，所以轮胎纹路很大的这种车可能才好过吧，四驱的至少是。这种雨林湿度很大，你看现在天是晴的，但是再往下滴水，就是早晨的雾在叶子上面，它现在在类似于下雨吧，一直在滴水。很难走。我们要帮他们拽一下，有绳子，装不住钱。现在这个绳子结实吗？啊，可以拽出来。啊，断了。嗯，应该这个绳子是不太结实的。再试一次，之前那个
绳子断了，凭着点劲儿。哇，车子好，应该是出来了。哇，现在靠人的力量就可以了，用不着车了。靠这边，靠这边，要把它拖出来。现在轮到我们过了。这泥比轮胎都深。哦，过来了。刚过完，又一个。一路全都是这样子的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晚上可能回不来。进到这个村边来，这里边已经有茶了，这些都是茶树，深山里边的茶。车子已经开不了了，所以要步走进去了，把车子停到了那个口上，所以我们要走路。没问题，我的鞋子不滑的。哎，这样路好像是还要走很远。没有路，人走的多了，这就是路。今年茶树很大很大，一个也生了，就在这些茶田中间。这边路真的很难走，刚才已经走了好久了。本以为蜜露可以自己走的，但是地上都是湿的，所以我还得抱着它。你看走的脚都湿了，所以它没办法走，只有抱着它走了。等下山顶上应该还有两棵更大的树，这棵呢也是百年的茶树，它旁边还拴着一棵，是为了方便采这个茶叶。每次走一两公里这样子的路，就在他这个雨林里边，很难找得到，他们当地人带着才能找到这棵树。像这边也有一棵野茶树，在那个中间比较粗的那根，旁边那根细的就是。哇，头顶上看这棵是可能是最大的了，要用河尺来量它，经常来看它有没有被人为破坏保护起来。我跟着他们一路走进来，这边其实环境还是挺不错的，真的是原始森林里边连路都没。这个树的直径有85，这个有800到1000年的历史了，就是产量比较小一点。啊，这就是茶，茶尖，可以直接嚼了，然后喝水很甜，试一下。上面没农药吧？这个绝对啊，这个可以达到欧盟标准的，对吧？是吧？嗯，你看除草都是人工的，就是这个。这个茶叶，人家说有农药的，它这个边上就没有那个毛。他说这边大山运农药进来，估计也很困难吧，走都要走这么久。看，这是他们采茶的筐子，这一筐可以采8公斤，但是炒出来之后就是1:4了，水分炒完了。这边放很多，这他们休息的凉棚吧，应该是。哎，那个斗笠很好看。每一层网眼落下的灰，每一个边界拖着的疲惫，你好，世界幸会，凶狠弱小相对。
望长出翅膀，当所有的人都抬头看自己成功的模样，把九点钟的太阳埋葬腐朽的月亮。